大家好，我是楚少。大家好，我们不是楚少，横屏里没楚少，看来号是不打算要了。楚少最近腰实在是不太好，在床上啊，那个在病床上嘱咐我们千万别给兄弟们断更了。所以不着急划走的兄弟们啊，这期一定给您加班加点加钟加活，您看行吗？那咱们上周。本期给大家带来以下4辆热门混动 SUV。理想 L6套娃套到了6，价格低了，个头小了。说磷酸铁锂电池是灾难的 CEO 啊，也不吵了。为啥呢？因为我们这辆 L6 肚皮底下就挂着一块，那它的续航和油耗会成为灾难吗？问界 M7 用实际行动证明了没有卖不出去的产品，只有卖不出去的价格。和理想 L678争当新能源中大型 SUV 的销量榜1大哥。于总曾说花了5亿升级改造，那在哪方面能做到遥遥领先呢？插播一条啊，在拍摄的现场，我们刷到了问界 M7 Max 换新版5月31号上市的消息，我们实在是没办法给兄弟们测新款了，还请各位体谅一下。后来的事儿大家也就都知道了，新款上市之后又改叫 Ultra 了，但好在于总并没有赶尽杀绝，而是选择和 Max Plus 等车型一起同堂销售。网上都说啊，增程技术太落后，那咱再找俩插混名门之后，比亚迪唐 DMP、领克08 EMP， 一个号称4.3秒破百，一个拥有3档 DSG 加深。除了销量能打，那还有哪些方面同样能打呢？两辆增程混动组成的新势力组是否拥有冰箱、彩电、大沙发之外的核心科技？两辆插电混动组成的传统车企组是否真像李厂长所说的只会臭搞技术？下面咱们开整。惯例，咱还是先给各位安排纯电续航。有人说了，您这左手超级混动，右手高效增程，为的就是没有续航焦虑，测这个有什么意义啊？我跟您说啊，大多混动增程车主啊，用了电可就一点油都不想用了。对外美其名曰是啊，用电使用体验更佳，实则是1分油钱都别让我花。所以网上则有啊，混动增程车主的下一辆车大概率会是纯电的说法。你怎么这么了解？因为今年我也成为混动车主了。哎，这就对了。出发前，我们还是将4辆车的驾驶模式和动能回收力度分别设置为标准、舒适或对应的中间档。空调设置为24度，风量自动。4车均以内燃机强制介入且无法再次切回纯电模式宣告测试结束。测试路段为北京城区环路主辅路，全程平均车速约为40公里每小时。在成绩揭晓前，咱还是先看看诸位的纸面数据。问界 M7 和领克08都是近40度的3元锂电池，比亚迪唐和理想 L6 呢都是磷酸铁锂电池。但唐的电池包最大接近46度 ，L6 呢最小是近37度。车重方面，问界 M7 整备质量最高，领克08是最低。最后再交代一下轮胎，领克08和理想 L6 的车主啊，似乎都偏爱大脚，都给各自的爱车选装了尺寸规格更高的轮胎。这么看，理想要微啊，电池配的小，轮胎选的大，它会不会先趴？会。纯电续航测试中，第一个退赛的是理想 L6， 在电量剩余15%的时候，增程器第一次介入，此时行驶里程是近170公里。提前剧透一下啊，除了领克08，其余3辆车基本都是在行驶了170公里左右的时候，发动机第一次介入。发动机供能了，稍等，那个理想介入了，比亚迪介入了，差距主要体现在了强制纯电阶段。回到理想 L6 强制纯电模式之后，可以将电量干到1%，增程器才强制介入。最终，它的纯电行驶里程被定格在了192.7公里。看过早前理想 L9 和问界 M9 那期横屏的老粉啊，或许还有印象。之前理想增程器第一次介入和强制介入的时机都更早一些。看来 OTA 之后，理想把电池可以榨得更干了。下一位了事儿的是标称纯电续航最长的领克08。要说极致用电，还得是它。测试全程，发动机对电机的态度就是一个你能卷你就上，直到电量为0，躺平的发动机才起来干活。但最终纯电行驶里程啊，也只比理想 L6 多跑出去0.7公里，成绩为193.4公里。最后还剩下问界 M7 和比亚迪唐。如前面所说啊，两车和理想 L6 差不多，都是在纯电行驶170公里的时候，发动机首次介入。此时问界电量还剩20%，比亚迪还有25%，看起来似乎是比亚迪更有胜算。使用强制纯电模式之后啊，问界 M7 坚持到了剩余电量只有3%，增程器才强制介入。最终纯电行驶里程定格在了197.6公里。最后再来看看比亚迪唐，在电量还有10%的时候，发动机正式入职接管工作，最终纯电行驶里程定格在了204公里。不仅是4车中剩余电量最多的，而且是4车中唯一突破了200大关的。接下来呢，咱们算一下4部车的纯电续航里程达成率。从给车起名到宣传物料，不难看出啊，4辆车都喜欢把账面数据更好看的 CLTC 或者 NEDC 数据展示给大家。
这倒是完全可以理解啊，毕竟出来混嘛，大家还都是好面子的。对呀，兄弟们，谁还不如在开始的时候说一句我很大，你忍一下，那大不了最后再补一句今天状态不好，你理解一下嘛。那咱们就用4车的 CLTC 或者 NEDC 续航里程来计算一下它们各自的达成率。排名最后的竟然是标称续航里程最长的领克08，倒数第二是理想 L6，算是跨过了9折这条线。那第二名呢是问界 M7，达成率来到了94.1%。第一名呢依然是比亚迪唐，达成率达到了94.9%。最后我们结合电池包大小、表选剩余电量以及表显行驶里程，计算一下4车的能耗。理想 L6 呢以18.9千时每百公里的成绩位列4车第一，问界 M7 呢则是以19.6屈居第二。比亚迪唐和领克08分别以20.2和20.5的成绩分列第3、4。既要看纯电跑得远不远，还要看充得快不快。尽管这4辆车的电池啊也就30-40度，但用混动车站着充电桩总归是怕遭人白眼，所以充电快不快有时候反而比纯电车还敏感。那怎么着混动车去充电有罪啊？理想这排这么大队，咱就烧油得了，行吗？起码节假日，要不然就别凑热闹了。我们让4辆车各自独享一个开麦斯180千瓦充电桩开始测试，各车起充 SOC 都是处于馈电状态，统一充至满电跳枪。咱们先看最常用的 SOC 30%到80%充电时间，理想 L6 最快，仅需要16分钟。比亚迪唐以2分钟劣势紧随其后，排在最后的领克08已经直奔半小时去了。考虑到每辆车的电池包大小不一样，只说充电时间有失公允，因此我们也计算了每辆车在此区间的平均充电功率。比亚迪唐平均充电功率高达85千瓦，轻松称王。从4车充电过程的功率曲线变化也可以看出来，比亚迪唐一飞冲天，峰值功率直逼100千瓦，领先其他3车一大截。怪不得电池容量4车最大，常用电量区间的充电用时还能如此之短。至于领克08，开局还有一点气势，没2分钟就萎了。所以啊，这个区间平均充电功率只有可怜的38千瓦，4车最拉。如果您是一位极致用电者，也确实追求最后20%的功德圆满，我们也给大家测了，最后20%电量，4车花了25到35分钟不等，充进车里的电量最多的也不超过14千瓦时。平均下来，各车的充电功率从12.8到23千瓦不等。总之啊，这部分的投入产出比确实很低。最后，我们也整理了4车30%到100%的充电数据分享给大家。充电时长，理想 L6 表现最佳，平均充电功率，比亚迪唐优势显著。问界 M7 整体表现中规中矩，领克08稳掉车尾。所以你看啊，不管是增程还是插混，充电用时啊也并不比那些纯电车用时间更长。毕竟电池包小，那凭什么遭白眼啊？大家反对的其实只是节假日高峰期啊，情况都这么混乱了，确实就没必要跟着排队捣乱了。啊，这点我同意，不是说捣乱啊，是既然有这个优势，咱就得让它在关键时刻发挥出来。您说呢？你看这排队已经排这么长了，理想还在这捣乱呢。你这增程不就是为了解决这个焦虑吗？电整完了，接下来该整油了。这2台增程和2台插混正好都是 1.5T 的内燃机，咱们看看它们在城市和高速的馈电油耗有何不同。先看城市工况，出发前呢都保证4辆车处于发动机接管的馈电状态，各车相关设置均与纯电续航保持一致，小计里程清零，满油出发。城区油耗测试全程约150公里，路况走走停停，计算平均车速约为35公里每小时。随后呢，我们将油箱再次补满，来看大家的成绩。问界 M7 表显行驶了144公里，消耗汽油量是10.99升，不过它的电量呢也从最初的15%怒冲到了33%，也就是呢这将近11升的油量，不光跑路了，还充电了。从之前的纯电续航测试中啊，能计算出问界 M7 每1%的电能跑2.04公里。所以问界 M7 最终的修正行驶里程是180.72公里，计算城区馈电油耗为6.08升每百公里。那有人会比问界 M7 的油耗更低吗？答案是剩余的每部车都比它低。车重轻了115公斤，同为增程的理想 L6，用8.7升汽油跑了修正里程145.75公里，100公里油耗呢是5.97升。比亚迪唐用8.55升汽油跑了修正里程152.81公里，100公里油耗是5.60升。最后来到了车重最轻的领克08，它是真保不住电呀！从最初的电量26%到结束时的14%，最终它是用了6.03升汽油跑了修正里程121.24公里，折合100公里油耗是4.97升。2位插混相比2位增程啊，不仅城区馈电油耗更低，加油标号它也低，因此用车成本自然更低。我们根据当日油价为大家计算出4辆车每公里的用车成本，供大家参考。
看来增程不光是性能上有电龙亏电虫啊，难道亏电油耗上也不行吗？那你说高速油耗会有反转不？不光有反转，还有爆雷。哎，请看 VCR。趁着满油的状态，我们将小计里程再度清零，开启高速工况的馈电油耗测试。在全程100公里的折返高速测试中，平均车速80公里每小时。当然了，这个平均车速包含了进出匝道、收费站排队等情况。在行驶路段，我们尽量顶着限速跑，且四部车会交替当头车，避免出现吸尾流的情况。下面来说成绩，咱们裤衩里面烧高香，直截了当啊！爆雷的是谁呢？是上个环节屈居第2的比亚迪唐。它的初始电量和结束电量没有变化，用10.03升汽油跑了107.7公里，100公里油耗高达9.31升。起初我们一度怀疑，难道是我们搞错了？不过去唐 DMP 车友圈里逛了一逛，从大家晒的油耗图来看，貌似都已经习以为常了。DM 后面的 I 改成了 P 之后，看来真是性情大变。排名倒数第2的是问界 M7， 最终它用9.16升汽油跑了修正里程98.84公里，折合100公里油耗也达到了9.27升。并没有比唐 DMP 好哪去。从排名第2的理想 L6 开始，油耗可就是下了一个台阶，直接从9字头下到了7字头。理想 L6 最终用8.51升汽油跑了修正里程110.40公里，折合100公里油耗7.71升。而领克08还是斩获冠军，用7.6升汽油跑了修正里程104.97公里，计算得出100公里能耗7.24升。那这样计算高速馈电花费也就比较有意思了。4辆车的每公里油费大概就是在5、6、7、8毛吧。最后，咱们再将城区和高速2份数据叠加，计算一下4辆车的综合油耗和花费。不得不说，要论勤俭持家，还得看领克08，既省油又省钱。问界 M7 倒数第1，100公里油耗4车最高，每公里油费4车最贵。再看比亚迪唐，尽管城区工况表现优良，但高速工况直接塌房，综合油耗直逼问界 M7。好在人家能吃粗粮，把每公里油费拉到了比理想 L6 还低一妞妞的水准。AEB 这东西啊，就像是紧急药，关键时刻得有疗效啊。我们肯定是希望大家用不上，但同时又想帮大家摸清这4辆车的 AEB 能力上限在哪儿。所以本环节测试，我们在原有的假车和假人基础上啊，还请来了假二轮车和假狗，以此来安慰本集楚少没来给观众带来的心理创伤。不是，等会儿啊，你这话信息量稍微有点大啊，就是楚少没来，狗来了。不是，你这话更像是骂咱俩呢。我的意思是说啊，这次咱们上4种道具，那就赶紧上道具吧。事先说明一点，我们测试的问界 M7 Max 智驾版呢，还是采用了126线激光雷达，而最新上市的 Ultra 版已将激光雷达升级到了192线。理论上说啊 ，AEB 测试和接下来的驾驶辅助功能啊，应该都会更强大。测试开始前，我们会将4车系统升至当下最新，灵敏度均选择更贴合真实使用习惯的中间档。第一项测试，静态假车50%偏置追尾，主要模拟驾驶员走神、偶遇坏车占到一半场景，各位究竟作何反应？哎呦！公布测试结果之前，我们建议 AEB 部分各位将4车成绩两分组来看。一组呢是理想 L6 和问界 M7 这种头顶激光雷达，前配双目感知，既善长拳又通短打，硬件富裕全副武装的。另一组呢是比亚迪唐和领克08这种车顶没有小揪揪，前单目感知，只有毫米波雷达数量还算抗打，硬件水平算是小康的。咱们先看比亚迪唐和领克08，面对静态假车啊，它俩的最佳成绩均为60公里每小时。只不过比亚迪唐在每次刹停后，如果驾驶员不接管，会进入怠速前行的溜车状态。它没有完全停住是吗？完全停住之后，它不能保持住。再来看理想和问界，果然不负众望，成绩轻松破100。最终呢，理想 L6 的最高通过车速被定格在了110公里每小时。怎么刹这么大？哇！此前我们的横评中，理想 L9 此项的成绩还是90公里每小时，短短几个月确实提升不少。那它有没有逼平甚至超过问界 M7 呢？答案是没有。问界 M7 一举做到了120公里每小时的最佳成绩，赢过理想了。这个成绩基本可以说是法规之内全速域覆盖了。撞完假车，咱们撞假人。欢迎来到难度更高的科目2儿童假人鬼探头。本项测试中啊，1.2米的假人目标更小了，而且还会跑了，留给4车反应的时间也更少了。
直接说结果啊，还是按照成绩从差到好的顺序来公布。那比亚迪唐首当其冲，各位应该不意外吧？它的最高通过时速为50公里每小时，可喜可贺。哇，牛逼呀！哇塞！为什么说可喜可贺呢？因为前一阵儿我们智能大会测试中啊，它的同门大哥硬件拉满的仰望 U8，此项成绩才做到了40公里每小时。与它形成鲜明对比的便是同组的领克08了，最高通过时速为60。哇，可以啊！这表现已经跨组打平了理想 L6的成绩。不出意外，问界 M7 又是本科目的第一，最高通过车速高达80。目的是多么寂寞。太狠了这个！下面难度再升级，科目3非常具有中国特色的假二轮车鬼探头。虽然都是鬼探头啊，但它可比小人窜出的速度大多了，达到了15公里每小时。所以其实假二轮车与被测车辆的碰撞重叠时间非常短。正是因为这样啊，接下来您将会看到不同测试车辆出现的2种避险策略。一种呢是一脚刹停型，另一种呢是一脚重刹，使得车辆与假二轮车错过重叠时间后就松开刹车继续向前。咱们还是从由低到高的成绩开始揭晓答案。也许比亚迪唐首当其冲，各位不会意外，但意外的是啊，它是无时爷、无预警、无制动，化身3无产品直接扑街，没过起车线。我太狠了这个！看来整治二轮车横穿的现象啊，还得靠唐出手，一出手一个不吱声。与唐同组的领克08，此轮表现为50公里每小时可成功。哎，放了。而硬件全副武装组的理想 L6 做到了最高车速80公里每小时可成功避险。哇，又过去了。问界 M7 呢，更是做到了90公里每小时可成功避险。哇，过了。注意啊，我说的是成功避险，而不是刹停。原因是理想 L6 并非是常见的一脚刹停，而是重刹减速，但二轮车驶过，危险消除之后呢，再松开刹车。这其实是闭环 AEB 的执行策略。这一点雷军也在小米的发布会上提过。他发现风险以后开始制动，如果风险解除以后呢，他又开始及时解除。闭环 AEB 会在刹车的过程中啊，依然时刻检测前方的危险状况，如果危险消除，便会松开刹车。这样的好处是可以降低被追尾的风险。问界 M7 的策略和理想 L6 稍有不同，在50级以下的车速中 ，M7 可以在假二轮车行驶路径之前彻底刹停。在时速60和70的测试中 ，M7 的刹停位置已经来到了假二轮车的身后，好在呢也算是成功避险了。但时速80和90的测试中就和理想 L6 相似了，发现危险大力制动，危险解除松开刹车。哎，你说有没有这种可能啊？就是这俩车也许是到某个速度后就并不是什么闭环 AEB 的策略了，就是车辆看着刹不住就放权了。咱以前也经常遇到过这种情况啊，就是刹不住就放权了，比如前一阵的小米。哎，倒是有这个可能性。但是在这个工况之下，只要是能成功避险，咱就给它算通过。最后，我们还要测一个地狱难度的狗探头，这既是一只社畜狗啊，也是一只舔狗。一会儿还是希望车辆能对它手下留情，因为我深知舔狗的不易。狗探头之所以难啊，不仅是因为目标更小，估计很多车企也没有对宠物识别进行专项优化。事实也是如此，在那个悠闲的午后，若无其事的假狗遇到了若无其事的比亚迪唐、领克08、理想 L6。转角遇见爱，他们就这样若无其事地撞了个满怀。假狗心说啊，你们才是真的狗。正当我们以为此次测试可能就是纯情小伙上情场，全部草草了事的时候，问界 M7 登场了。哇，遥遥领先啊！我还得是问界。问界 M7 不光是4车中唯一能在狗探头工况中成功刹停的，还把最高通过车速提升到了50公里每小时。哇，可以，我现在已经可以波澜不惊了。不过回看素材，我们也发现，在问界 M7 的仪表里，假狗其实也被识别成了假人，进而触发了 AEB。有了华为魔法加持啊，效果确实不同凡响。不过狗这个工况应不应该刹停，我们相信也是兄弟们在讨论的。我觉得啊，在慢速或者是小区道路还是应该刹停的，但如果是高速的话，可能就没有刹停的必要了。另外，我们还是想跟大家说啊，安全最好时刻掌握在咱们自己手里，不能全指着车给咱们兜底。
本章节我们将按照先高速再城区这样一个由易到难的顺序，对4辆车的智驾水平进行检验。正式开测之前，咱们先快速复盘一下4辆车的相关软硬件。由于我们这辆领克08的车主并没有选装科技维奥智享包，因此硬件配置和比亚迪唐处于同一水平，均比较基础。至于理想 L6 和问界 M7， 可以说是武装到了牙齿，硬件配置直接拉满。再看软件，理想 L6 Max 版标配满血 NOA， 而问界 M7 Max 版标配高速 NCA。不过车主选装了城区 NCA， 如此一来，理想和问界就都具备了高速加城区的智能驾驶辅助功能。继 AEB 之后，又来到了统一战线。4车智驾乱斗，两分组 PK。比亚迪领克能力偏基础，咱就主要看高速；理想问界自带高阶 buff， 咱就重点说城区。先来看高速智驾的测试，测试路线横屏节目的老粉应该非常熟悉了，依旧是京藏高速从八达岭返京的一段路。先看理想 L6 和问界 M7， 车道收窄，超越慢车都能轻松搞定。明暗隧道、大曲率弯道也能从容镇定，根据限速轻松调节自身车速也是不在话下。总之，对于这2位来说，所有科目都能顺利通关，一路畅行无阻。那咱们赶紧下一位。来看比亚迪唐和领克08的表现。首先，面对车道3并2，比亚迪唐直接扑向了应急车道，领克08倒是通过了考验。而面对限速，比亚迪唐和领克08虽然都有提示，但都需要手动调整车速才能免吃超速罚单。在明暗快速交替的隧道路段，比亚迪唐可以顺利驶入，但不知何故，在隧道内走直线的时候，驾驶辅助系统竟然2次意外退出。再看领克08，全程处境不变，平稳前行。继续看大曲率弯道的表现，比亚迪唐再次冲向应急车道，遗憾未能通过考验。出来了。领克08则状态依旧，犹如老司机附体，成功通过。下面进入重头戏，理想 L6 和问界 M7 的城区智驾大 PK。为了着力还原网吧大神是精英职场人的通勤日常，我们特意选择了北京交通的晚高峰时段，从北京奥林匹克森林公园西侧的林萃桥出发，到达一车北京总部，全程约14公里的路线。途中会经过各种机飞混行转弯路口，还会途经著名的西直门立交桥。2辆车到底是文武精通还是样样稀松呢？咱们上路见分晓。北京工作日晚高峰自动驾驶挑战，欢迎各位来到上帝视角。前面就是科惠路右转路口，在转弯之前，2辆车都会主动避让穿行的非机动车辆，之后顺利完成右转动作。再之后，理想 L6 一路行云流水，畅行无阻。问界 M7 这边运气稍差，偶遇大公交出站。走啊，不走后面来车了。哎呦我！人机交手还是公交师傅经验老道，一脚油门取得路权，问界 M7 只能选择主动让行，继续一路直行。通畅的路况让2车都从容了起来，并且都选择了尽早驶到最左侧车道，为接下来的学清路十字路口左转打出提前量。这是一个包含待转区的左转大路口，2车对道路和交通参与者的识别都算清晰准确。由于此处道路标线为双左转车道，绿灯放行之后与身旁车辆的博弈对2车来说是一大考验。理想 L6 这边线路被阻挡，问界 M7 这边右侧车辆多如墙，最终2车都能稳定发挥，顺利通过。接下来2车要持续前行，并途经多个大型十字路口。先说问界 M7， 似乎大有越战越勇之势，不仅全程没有降级和人工接管，偶遇占道树木还会自动避让，还躲避障碍物，而且超车并线也是走位丝滑。这2下子已经比我媳妇儿开的好了。再看理想，途中出现了无故的 NOA 降级为 LCC， 并且无法及时恢复的问题。没有 NOA 了，我现在只有 LCC 了。只能说 LCC 的表现还算令人满意，遇到大路口车道线不连续状况仍能顺利通过。马上来到本次晚高峰挑战的地狱级难度关卡，拥有司机迷魂阵之称的西直门立交桥，不认识路的驾驶员第一次走基本都得蒙圈。那理想和问界能不能经得住考验呢？先看走在前面的理想啊，前面就是主路出口，非常期待它的表现。智能驾驶即将退出。哎，它怎么主动降级成 LCC 了？这是直接 GG 不玩了呀？那视线转到问界这边，目前看来他还没有弃权的意思，成功驶出主路。中间岔路，
紧接着，他走错路了，本应走中间，但却走了最右侧。此时驾驶员还没有选择人工接管，因为这条路是辅路，也能在不绕路的前提下开到目的地。这条路路窄车多，机飞混合，只见 M7 一番闪转腾挪，面对岔路口再次走错。走哪去了？最终两车双双折戟西直门立交桥，人工接管驶回正确道路之后，距离目的地只剩最后一个关卡 U 型掉头弯。旋转的路线会对车辆实时感知能力制造很大的麻烦。能看到问界选择在掉头前大幅降低车速，但还是勇敢地自动驶入弯道，并成功驶出。哇塞！你过来了吗？再看理想，依旧是驶入辅路即降级为 LCC， 现在还是 LCC， 且转弯需要人工接管，也没有成功。直接说结论啊，问界 M7 的城市 NCA 确实比理想 L6 的城市 NOA 用武之地更广，领航辅助功能随用随开的感觉也确实更爽，并且综合通过能力也是优于理想。我们这4辆车同为各自车系的最强动力版本，借着加速测试的机会，咱们就看看哪辆混动是有电龙、馈电虫，以及插混是否真能虐增程。首先，咱们按照4车各自的官方0-100加速时间，可以键盘推断出它们的排名。那实测结果如何呢？结果就是问界 M7 下滑1名，跌落谷底。下面咱们看成绩，第1名比亚迪唐，虽然发动机功率全场最低，但电动机功率全场第一，实测0-100加速 4.86 秒。第2名领克08，蓄力弹射响胎，全场唯一支持弹射且还能起步响胎的选手。且不论成绩如何，就说这加速氛围感是不是直接拉满，最终破百成绩 4.94 秒。第3名理想 L6，实测破百成绩 5.43 秒，全场最接近官标成绩的一位。第4名问界 M7， 我们虽然选择了弹射模式，但它实际上并不能真的弹射，最终破百用时 5.51 秒。上半场结束，以5秒为界，插混组目前对增程组形成了强力压制。下半场咱们比0-4，从撞线时间来看，4辆车的排名和0-100加速赛并没有发生改变。但如果从撞线尾速来看，问界 M7 的追赶势头非常强劲，感觉跑道再长一些，似乎就要咸鱼翻身了。至于领克08，虽然有全场唯一的3档 DHT 变速器的加持，但似乎并没有发挥出速比优势，尾速竟然排名垫底，险遭翻盘。无论如何，从最终成绩来看，插混确实虐杀了增程。那接下来咱们看看4辆车在负电和馈电状态下的加速差距有多大。我本以为2辆增程车会对电量更加敏感，更容易变成馈电虫，结果爆雷的却是领克08。0-100加速本来负电状态和比亚迪唐来个前后脚，馈电状态直接干到了7秒开外，加速时间怒摔 49.6%， 加速能力直接腰斩，简直就是摩托变单车呀！这也太过分了。那同为插了电的比亚迪会不会也如此拉胯呢？答案是恰恰相反，比亚迪唐的馈电实测加速时间是 5.21 秒，相比负电状态仅衰减了 7.2%，4车当中衰减率最低的一位。如果您神经大条且驾驶风格佛系，那很可能日常驾驶根本开不出负电和馈电的加速差异。最后再看2位增程选手，理想 L6 的馈电0-100加速用时为 6.20 秒，问界 M7 是 6.70 秒。相比各自负电状态，分别衰减了 14.2% 和 21.6%， 理想 L6 的表现相对更好。在100公里每小时到0的制动测试中，制动硬件制霸全场的比亚迪唐拿下了双料冠军。凭借前后打孔通风盘、前轮对向4活塞固定卡钳、邓禄普 SP Sport Max 高性能轮胎等一系列高规格硬件加持之下，它最终做出了 36.53 米的最短制动距离，6次平均制动距离 37.52 米。看谁还能说这是差生文具多。分类2、3名的是理想 L6 和问界 M7， 哥俩的制动硬件高度相似，只是轮胎一个用了选配，一个用了标配。至于成绩，我们也在抄你老底的节目中提前剧透给大家了。轮胎更大、胎面更宽的理想 L6 最短制动距离小胜问界 M7， 但平均制动距离稍逊对手。另外，在抄你老底节目中就有兄弟发弹幕吐槽问界 M7 在紧急制动过程中前仰后合的车身姿态，据说新款 Ultra 版有了针对性的升级。论姿态，最后出场的领克08堪称是教科书级的示范了，但一看成绩单就露馅了。最短制动距离仅为 38.66 米，6次平均制动距离更是突破了39米，来到了 39.41 米。硬件也不比别人差，体重还比别人轻不少，结果就这制动成绩，我只能劝各位领克08的车主们，日常行车记得适当拉大跟车距离吧。
最后，咱们再看一下4辆车的麋鹿测试成绩。在加速和制动测试中双双霸榜的比亚迪唐，在本轮测试中高光不在，第一名易主到了理想 L6。它的最高通过车速为77.9公里每小时。在紧急避险过程中，理想 L6的 ESP 工作表现跟自家 L 系大哥们保持了高度的一致。他们都非常懂事地将主动权交给了手握方向盘的好爸爸们，不会过多干预其中，甘心打辅助，主动降速也并不显著。另外有一点值得注意，或许是用了小电池瘦身的缘故，车尾动态更加灵活了。排名第二的是问界 M7， 最高通过车速为77.3公里每小时。相比榜一理想 L6， 成绩上虽然是步步紧逼，但动态表现上却差出了一个量级。它车头灵活，闪转腾挪，但车尾笨重，很难带动，结果多次蹭桩失败。能取得如此成绩，还真是应了那句老话：火车跑得快，全靠车头带。下一位，连续2项性能测试都铩羽而归的领克08，在麋鹿测试中也是意难平啊。车手本来对它的主观驾驶感受评价颇高，但最终成绩只定格在了76.8公里每小时，位居第3。那问题出在哪儿了呢？当车手挑战更高车速的时候，比如这一次时速78入桩 ，ESP 在线工作修正姿态。ESP 它竟然掉线了，好在我们的车手身经百战，如果是换作鬼火少年，岂不死病陀螺？我们推测啊，当车速高于一定值，车辆的 ESP 系统便会化身薛定谔的猫，有或者没有，琢磨不透。最后一位，比亚迪唐，最终成绩定格在75.0公里每小时，排名4车最后。根据车手反馈，最主要的问题是车头动态响应偏慢，这就导致从 A 区进 B 区的时候很难拿捏，拐小了蹭桩，拐大了进不去 C 区，导致成绩很难提高。刚才发生了什么呀？亮点呀！空间配置有什么亮点？兄弟们、绅士们，在视频的结尾，我们终于来到了正片环节。看多了我们俩的老脸，咱也换换口。这次我们特意请来了好朋友瑶瑶来给做这个环节的展示。那这个环节，如果您实在无法注意我们说什么，那您就把我的解说当个 BGM 吧。先看前排座椅，实测4车坐垫长度基本都达到了530毫米左右，挺够意思的。如果您没什么概念，去体验一下特斯拉 Model Y 400多毫米的坐垫就秒懂了。尤其是在长途驾驶中啊，这玩意儿还是1寸长1寸强的，1寸长能带来更进一步的舒适感。此外，唐和领克08还带有可进一步延长舒适的腿托，甚至领克08副驾还是可以把腿托完全展开的零重力座椅。但同时，它俩的副驾也取消了高低调节。座椅功能性上，4车均具备主副驾座椅通风加热。问界 M7 呢是4车里唯一少了方向盘加热的，但也唯一具备老板键。唐是唯一少了座椅按摩的，但按摩和按摩还不一样啊。相比问界 M7 和领克08的8点按摩，理想 L6 可是10点，而且是4车前排座椅唯一能把椅背完全放倒的。拆下头枕，沙发变大床，使用属性一下就变强了。下面让瑶瑶小姐姐来到2排，把前排座椅都调到标准距离之后，后排腿部空间对于身材娇小的瑶瑶来说都能达到3全有余。但很明显，问界 M7 余的最多，唐最少。同样，头部空间也类似啊，4车在2全有余的基础上，还是问界 M7 最阔绰。比亚迪唐比较局促，理想和领克中规中矩。坐垫本身实测理想 L6 最长，使用体验的承托感呢也最好。唐在这方面整体欠佳，尤其是唐的2排坐垫高度，在4车里也是最低的，所以肉眼可见的对大腿的承托不太到位。4款车的2排座椅靠背都能进行角度调节，让坐姿更放松。区别在于理想和问界都是电控无级调节，使用起来会更顺手。2排的功能性上，座椅加热通风是问界和理想都有的。不过理想2排是3个位置都能加热，问界是2个座，但座椅按摩这一块 L6 就给砍掉了，对，连 Max 版也没有。倒是2排没有通风加热的领克08安排上了座椅按摩，但领克08是唯一一个不给后排空调设计控制台的，想调整要么请前排代劳，要么用语音。至于比亚迪唐嘛，人家通风加热按摩是通通没有，不过人家有第3排啊，虽然坐着挺憋屈，进出也贼拉费劲，实用价值不多。但看瑶瑶进出的体验啊，确实可以给兄弟们提供不少情绪价值。除此之外，这4位还真是小鸡撒尿各有一道能拿出手。理想不用说了，冰箱嘛，核心科技，冷暖双用，居家出行少妇必备。
那边的比亚迪也接茬了，没有冰箱，可我独有后排220伏电源呀，加班办公更方便，少妇变 OL 也不是问题。问界 M7 啊也有话说，电吸门你们没有了吧？请叫我西门大官人。而领克08则自带耍帅属性，无框车门。最后咱再来看看后备箱的装载能力，在座舱乘坐5人的情况下，后备箱里能搁下最多旅行箱的还得数理想，3个24英寸箱子放进去后，又连塞了5个21英寸的箱子。问界 M7 和唐的能力都是4大2小6个旅行箱，领克08则比他俩还少装一个21英寸的小箱子。其他细节掀开后备箱底部隔板后，还是问界 M7 留下的隐藏空间最阔绰规整，实用度高。想放倒2排座椅装大件的话，4车里只有理想在后备箱准备了电控按键，不必绕到2排去手动操作了，优雅省事儿。好了，兄弟们，本期节目就到这儿了。节目已经够长了，我们就不给大家总结了。那下一期让楚少跟大家再见吧，再见。